阿波罗新闻网，放眼看世界，展望新中华。本集热点直击来关注最新印巴战争局势。首先是震撼爆料，印度70%电网瘫痪，中共疑亲自下场网络战。就在全球震惊之际，巴基斯坦拿客机当盾牌，用导弹无人机袭击印度，战火一触即发，局势失控。美国整夜调解，川普宣布印度与巴基斯坦同意立即全面停火。然而和平昙花一现，停火仅数小时，喀什米尔多地爆炸停电，印度气坏。印巴突爆全面战争，背后黑手直指中共。这一连串危机究竟谁在操盘？真相令人毛骨悚然。欢迎收看阿波罗网热点直击。今天是美国时间5月10号，星期六，亚洲时间星期日。视频的最后，我们会介绍今日副频道重磅内容，包括骨头都软了，重庆大学天才少女火出圈，还有红场没她，彭丽媛去哪了？震撼爆料，印度70%电网瘫痪，中共疑亲自下场网络战。阿波罗网网赌若报道，新华社5月10日报道，巴基斯坦三军新闻局于当日凌晨发布公告称，巴军方在对印度进行的军事行动中，通过网络攻击成功使印度70%的电力系统瘫痪。这一声明迅速在国际社交媒体上掀起波澜，不少分析者质疑，巴基斯坦是否具备如此规模的网络攻击能力。独立作家吴作来转发该消息并直言，这太明显了吧，完全是中共在直接参战。他的评论直指这场大规模断电背后的真正操盘者或另有其人。他的言论获得大量点赞与转发，成为这场数字战争疑云中的舆论焦点。X 平台用户 Brian 也评论道，瘫痪一个国家70%的电力什么概念？想象一下，中国有70%电力被打掉会怎样？言下之意，此类网络攻击已具有战略级别破坏性，远超普通骇客行为。而资安账号 @SECbriefs 也警告称，暗网隐藏了全球90%的网络内容，非法市场中大量交易的是窃密工具、零日漏洞和攻击平台，国家级网络战可能就在你没察觉的地方发生。更引人关注的是，有网友指出，这种级别的攻击通常只有少数几个国家具备能力完成，其中中共的网络部队红客联盟与网军基地长期被指进行全球范围渗透。不少观察人士认为，此事件很可能成为21世纪首次因网络战而引发的区域性军事冲突导火索。尤其在当前中印边境局势持续紧张、中巴军事合作日趋密切的背景下，巴基斯坦突袭印度电力的说法引发外界高度关注。截至目前，印度方面尚未发布明确回应，但社交平台上关于中共亲自下场数字战争正式开启的猜测正在持续升温。是否真如吴作来所言，北京已脱下伪装，直接参战？全球将拭目以待下一步动向。美国总统川普今天10号在社群媒体平台真实社群发文表示，经过美国居中调解的一整夜会谈后，我很高兴宣布，印度与巴基斯坦已经同意立即全面停火。川普的贴文还写道，祝贺这两个国家展现了常识和伟大的智慧，感谢大家对于这件事的关注。巴基斯坦副总理达尔证实，巴基斯坦与印度已经同意立即停火。印度和巴基斯坦为克什米尔主权问题陷入长期争端。自印度本月7日空袭巴基斯坦多处所谓恐怖分子据点以来，两国天天发生冲突。印巴突爆全面战争，背后黑手直指中共。阿波罗网报道，印度与巴基斯坦日前突然爆发大规模冲突，震惊全球。巴基斯坦在印巴3次战争全败，1971年更失去一半国土的历史背景下，外界不解巴基斯坦为何敢挑战军事与经济体量均为其10倍的印度。知名评论人方伟直指，背后不排除有中共的挑动、武器支援，甚至可能有穿着巴基斯坦军服的解放军秘密参战。方伟10号在社交平台 X 发文指出，在中美贸易战高压下，中共正采取拱火四方的战略，美国可以应付2场战争，但无法同时应对4场正是中共对冲美国压力的战术逻辑。他认为，朝鲜于5月8日连续发射导弹，胡塞武装频繁袭击红海，
以及俄乌战场上曾被俘的中共军人，种种迹象指向一个共通点：中共正在制造全球动荡。中共不亡，世界难宁。方委员引中国古语“庆府不死，鲁难未已”形容当下局势。他表示，中共通过代理人战争向全球输出混乱，而这一切终将遭到反噬。在相关帖文下，有网友质疑其说法太阴谋论，也有人提出印度先动手的说法。对此，方委回应，印度空袭目标是恐怖分子营地，属于有限打击，根本没想要发动战争。但巴基斯坦的迅速反击却超常规，似有早已准备之意。针对有人质疑中共会否真的派军参战，方委反驳称，这是他们一贯的革命斗争经验。他指出，中共此前曾被揭穿伪装军装参与朝鲜战争、越南战争，甚至中印边境冲突，如今老手段重出江湖也不奇怪。他还强调，尽管过去几十年美国对中共勾兑有余，制裁不足，但如今国际社会正在逐步认清现实。中共以世界第2身份挑战美国，却连一个国家也拉不到身边，足见其信誉已全面破产。当前局势仍在快速演变，印巴战火一旦升级为全面战争，或将牵动整个南亚安全局势。方委警告，这场危机背后的黑影值得全球高度警惕，这个世界的大部分邪恶都连着中共那个邪窝。巴基斯坦拿客机当盾牌，用导弹无人机袭击印度。印度军方表示，巴基斯坦于5月7日以导弹和无人机袭击印度，为关闭领空，涉嫌以民航机为盾牌。8号、9号2日，巴基斯坦出动超300架无人机，多次侵犯印度领空，意图攻击军事设施并测试印度防空系统。印度击落多架无人机。巴基斯坦还沿印巴控制线以大口径火炮攻击，造成印军伤亡。印度炮火回击令其损失惨重。印度指挥官古瑞希 Sophia Qureshi 称 ，Flight Radar 24数据显示，巴基斯坦袭击时，卡拉奇至拉合尔间仍有民航机飞行，印度则关闭领空以确保安全。印度外交部次长唐永胜 Vikram Misri 证实，巴基斯坦炮击导致平民伤亡，包括2名学生死亡，其父母重伤，学校和修道院基础设施受损。印度强调，7日辛多尔行动 Operation Sindoor 是对4月22日克什米尔恐攻的精准回应，非意升级局势，仅针对恐怖分子，未以军事设施为目标。多地爆炸停电，巴撕毁刚刚美国主导的停火协议。每日邮报10日报道，川普宣布印巴停火协议后数小时，印度控制的喀什米尔地区发生多起爆炸。斯利纳加与查谟居民称，先闻爆炸声，随后全城停电。喀什米尔最高民选官员阿卜杜拉 Omar Abdullah 怒斥，这停火是怎么回事？斯利纳加爆炸声不断。1小时后，他在发文称防空系统已启动，否认停火生效。至少5处实际控制线沿线地点传出跨境炮火与枪击。印度消息人士指责巴基斯坦违反美国主导的停火协议。巴基斯坦副总理达尔此前称双方已同意立即停火。今天阿波罗网副频道的重磅内容是，骨头都软了，重庆大学天才少女火出圈。接下来关注，中共武器密码或遭破解，印度获得完整霹雳15空空导弹。再来看阿波罗网报道，红场没他，彭丽媛去哪了？最后是川普拆除中共重磅杀手锏，逼王小红登场。您可以点击视频的右上角来观看，感谢您和阿波罗网会员的无私支持。如果您喜欢今天的内容，请点赞、订阅并分享给更多朋友，也请发表您的高见。再会。